the show, can't choose. 我们生活的地球是一颗美丽的星球，我们生活的台湾是一个美丽的岛屿。走进大自然的怀抱，仿佛回到母亲的怀里，身心的压力、病痛立刻被爱消融，被爱充满与滋养。让我们一起走进大自然。走到天池，走一条旧路，然后坐在一朵很大的二叶松底下，好美啊，它好美。我静坐着，感觉好像坐在一个会旋转的轮盘上，然后感觉它整个根系像是一个超大朵的莲花，把我拖住，然后中心的那个轮盘就一直转，一直转。刚开始是一个无限大的符号，然后转着转着，这无限大的符号就转着转着转着变成一个轮盘式的旋转，然后感觉这个轮盘外围就是它的根系，好像一朵大莲花，超大的莲花把我整个人托起，然后上头的枝叶就像一双好大的佛手，覆盖在我的头顶，覆盖在天空。要离开大雪山，然后我们早上有去天池走走，然后去天池旁边，从我们住宿的地方走到天池是走一个旧路，那丽华说那里是过去的旧路，所以我们没有走新路，我们走旧路。我们走旧路的感觉真的很好，因为那里就比较原始。然后走上去的时候，就满满的地上看到很多小小的，这边好美哦，可以在这边坐一下，坐石头上。我就说在哇，好清幽哦，可是要看那边，这边不清的。然后我们就在那个石头上，不是石头上，我在讲什么？我在那个坡道上，感觉那个他们的二叶松小苗都在坡道上，哇，还有好多二叶松，就觉得好棒哦！他们这些二叶松从小苗长大，不知道要多久，查了一下资料，可能要50年以上。然后我又在好几棵二叶松下坐着，然后就有了刚才讲到的那些跟二叶松共振的感觉到的事，觉得很棒。
然后我们就去绕了天池一下，就回住宿的地方梳梳洗洗的，然后我们就上路要回去了。好，那回程我们就来到这里叫什么？雾口景观台步道哈，只有700公尺。然后我突然看到2颗石头，那这个石头里面都有晶晶亮亮的。石英哈。这里头石英。有人开来啊？那石英这个感觉好美哦，我之前都很想把它拍出来哦。然后我想说也记录一下今天在这里的感觉。下一回要再上来，不知道什么时候了。每次说，要再来，就事隔多年，到底是什么时候才有可能再来呢？没有人知道。我现在在看到它这上面晶晶亮亮的东西，以前我曾经拍过，但是现在拍不太出来。要光线刚好折射到对。哇，看不了，真的没有看到。但是光是这样子拍它都很美。光是这样子拍，那个有一个影子，这样子都很美。好，在那个石头下是可以静坐。你要去玩那个？这里也有，看那个落下好漂亮，好漂亮哈。像雪花一样发亮。我回去再来分享你拍那个，很美啊。其实很美。只是我都不敢靠近，那个竹花、竹子长花，后面还有竹子开花。我只传那个影片给你。我后面拍的那个，它什么？它有花粉的。它有花粉的。我后面拍的那个是有花粉的，我没传给你。花粉除了那个花以外，还那花粉像一阵烟一阵烟这样子。那个是什么竹？箭竹嘛哈。对呀。然后高山的箭竹，如果它们开花，那它们就会死掉了。对。那我们昨天看到一堆死掉的，我看到蛮多已经死，也看到蛮多已经有生命，又有生命了，新陈代谢的。好，那所以其实我们就是抱持着祝福看待这样的事情。这个光线太美，我要拍起来。这个有烟的，昨天没给你看的，这个有烟，你看哦。有，你看哦，我之前有看到，对，我之前以为是有粉尘，这个就是花粉，我没有传给你呢。这段这个也没有，因为我觉得它很漂亮，很有意思。这个光线也是超美的啦。本来想说今天可能没有光线，就不是。没有像昨天那样这么我刚刚开那个光，天空有彩云，可是我们这边看不出去。这段也很美啊，这段这边比较大的天空。等一下，我刚刚开那个光，天空有彩云，可是我们这边看不出去。这段也很美啊，这段。这边比较大的天空。等一下，有彩云，好美的彩云哦！我就用那个手机放大看，我才有办法看到。
太美了，美到不行。哦，本来想说等一下再跟大家录音，就美到看到天空就美到快要那个嫁给他。谁要娶这个老太婆？好笑！谁要娶这个老太婆？笑死了！自己在那里一厢情愿。哦，超美的，超美的，超美的！这一组照片真的是超美的，超美的，超美的，这组照片超美。哦，六华说我读一下这里的解说牌：华山松心新鸭，这是在2100到3000公尺，3300公尺的海拔山区，它的松果是台湾松科植物中最巨大的哦。台湾松科植物最巨大的是华山松。哦，在华山松有新鸭。哇哦，好哦。然后它的果子，种子具有短翅，可以借由风力传播种子。他说它的种子，一般的松果种子是有短翅，是可以借由风力传播的。对，我有看过，但华山松的种子是不具短翅，必须仰赖动物帮忙它的种子传播。所以呢，偏爱啄食华山松的新鸭就变成它最佳的得力助手。原来它和华山松的关系，新鸭和华山松的关系是这样的。好，那新鸭是分布于2000公尺以上的中海拔地区，身体是黑褐色，带白色斑点，叫声很像那个巨嘴鸭，像乌鸦的啊啊啊啊啊啊。对，它以松子还有榛果为食，尤其偏爱种人最大的华山松。原来是这样，有收藏种子留待冬天使用的习性。他把它储存以后呢，就在冰天雪地中将松果找出来，显现它拥有这个鸦科鸟类的聪慧。好，我们长知识了，华山松。好，然后新鸭它们之间的关系。好，现在我们要走上去雾口的观景台，有600公尺，走走啊。